今日是大年初一，我一早就起身啦。我一起身就即刻同爸爸妈妈拜年。我祝妈妈身体健康，我祝爸爸工作顺利，爸爸妈妈都非常之开心，还给了一封利是给我，祝福我快高长大，学业进步。之后我就自己刷牙洗面，然后穿上新衫。吃完早餐之后，我们一家准备去爷爷嫲嫲家拜年了。去到爷爷的家，我和哥哥向爷爷嫲嫲拜年。我们祝爷爷嫲嫲身体健康。爷爷嫲嫲派利是给我们的时候，我们有双手接的。之后我们一起去茶楼喝茶，我们叫了很多食物，有烧麦、虾饺、肠粉，还有叉烧包啊。我们一路吃一路聊天，好开心啊。吃完午饭之后，我们又回去爷爷的家，原来还有很多其他亲戚一起来到拜年。我们互相祝贺大家，农历新年真是很热闹啊。